我来做安安尼吼，先疫苗，疫苗互我讲点印的吼，点印的，点啊拍然后咱来去做。啊嘛做的吃点点啊甜吼，啊毋过点啊甜吼吼，有些啦吼，有一些有就会伤无，啊去落尾反应个无吼，啊安尼做个呀吼，若是环境多统一啊，条件都好吼，好像就是。婴儿吼，这现在海洋有受到保护吼，不好。啊，可能一礼拜，咱哪一天拢做吼，啊，可能一三可能会选比较好的吼，比较健康的苗再种下去。啊，有的那高中有讲过2个月哈，2个月不是种在田里开始算了哈，就今天播种，可能点印的就开始算哈。搞安尼保守金，啊，安尼保守金全部吼，我就先该精髓。安尼小朋友有上过生物课、自然课应该知吼，种子发芽条件就要水分嘛吼，水，它泡在水里它吸收水分，以后，安尼菜种起来它保存吼，就是更早，咱袂快保存吼，你保存啊，对环境会变相好吼。啊，安尼今了种的要把它叫醒，在休眠前安尼改电毛药，电毛药做在泡水浸安尼。所以你去保存期间吼，有一些消毒，有一些用一些那个化学药剂吼，就该保护的唔会把那菌吼侵入安尼啊，不是也要种子吼有经过筛检的哈，有个透过哈，啊拢发芽率有讲最好，这至少有9折。这个品种哈叫做华珍。它小朋友讲的华珍甜保秀哈，保秀就分安尼甜保秀、老保秀不会分出的哈，啊安尼算甜保秀，甜保秀不用试了哈，可以生吃。假如安尼种的过程中。我们某沙药的话，它是玉米哈，它是蔬菜也是水果哈，马系菜马系水果可以赏吃哈。啊，大汉小朋友题目要过程中题目，大汉点哈，就是给玉米要把它先从奶哈该剥片了，剥片了一个月哈，一定要空好的哈，空啊蛋糕一空，空啊蛋糕，我然后安尼浸落去，浸啊比别人搁大，浸好了，奶能椰落去，搁该掰片啦，打啉水都好诶吼。安尼治吼小朋友，去年有做过诶吼，好像小一个礼拜哦，啊那个1个礼拜吼，每天要浇水，啊浇一次就好，啉水啉一边拄哦，啊今年安尼这边种落去吼，啉水啉过水，啊啉诶吼。都唔是啉水，甜个日也后日吼，该看见牙又包出来吼，咱开始啉水，哦，啊啉水就一年啉一多就做得嘞吼，啊啉水啉一多，啊啉一个啉湿来吼，唔好啉到死的，那个包包吼整个都要湿透吼，啉湿来吼，也会对于。你这位爸爸妈妈，你可以教爸爸妈妈啊，大家保就好哦，大家保就好，安尼一粒粒安尼空好的吼，安尼空好的，一粒空好，空好的吼，那个浸下去的吼，不但咱拿奶吼，该减减该不凉了吼，安尼无比看到保修的，无看到保修，用迄无看到保修啊，无比看到保修，看到迄份的嘛个适合伊调的过来时咯，调的。哦，安尼治吼，小朋友可以，迄个可以放起来看，来其他的来。